姥姥，我听妈妈说，圆儿姐姐最近老咳嗽，还是照顾宝宝没有休息好。我们做点秋梨膏给她吃呗。臭小子懂事了，知道信任姐姐了。孩子这么小啊，这回带是最费神的时候。今天给他们准备点好东西，他们补补。以前入秋啊，总容易咳嗽，我们家里都会做一些秋梨膏，味道很好。今年抽空做一些，也好久没有去看远和曾外甥了。我们开始准备做秋梨膏了。姥姥，秋梨膏到底是啥味的呀？我还没尝过呢。臭小子，姥姥做好了你不就知道了吗？